雀儿，今天呢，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个在夏日约会的时候可以画的一个心机妆哦。那如果对这个主题有兴趣的人的话呢，请继续往下看哦。首先呢，我会先用这一罐，然后来做一个隔离防晒的动作。切记哦，这种防晒隔离的液状东西哦，不要去用海绵，尽量不要，因为它的分子会防晒的分子会被卡在海绵里面。那因为我的眼皮比较容易出油，所以我会在眼周的地方带，还有嘴角的地方啦，带一点点的这个 addition 的。很非常清透、非常清透的一个粉底液，它的色号是3号，轻轻的给它点在眼皮上，让眼皮有一个打底哦。一定要淡哦，一定要轻，不然到时候脱妆就不妙了。夏天就是这样，妆绝对不能。但是我的这个这边有一点暗沉，然后还有这边有一点法令纹，那就是会想办法让它看得比较不那么明显的话，我会用像这样这种的那种，它是非常保湿的。那如果你离深黑色的东西要遮的话，我觉得这一块是不够，我不建议。那个的话就另外再来。我会另外再说推荐哪一种。把它给，我会带这种很亮的颜色，然后打在这里，然后这里把它推开，用手指比较有温度，我喜欢用手去点开。妆就是这样，我们再来说，就眉毛。眉毛的话，我的习惯是先用植村秀的眉笔，它的绑眉头的地方呢，就是这边这样对上来。眉峰的话，要正式直视前方哦。你从嘴角跟你的靠外侧的黑眼球，这样连成一条线，上面大概落在这个地方。好，然后眉尾的话，就是大家都知道的这边对眼角。嘴角对眼角，可是因为它这个削法是植村秀特别的削法，这种走的扁扁的，自己走的很好画。可是如果你不会削的话，你要记得回归上削，有一点空洞，像这样空洞的地方，我会用眉粉来把它做一个均匀眉色的动作，然后我用一个。是最近在用的是这一支，031的。那我用这一支是平的刷子，那我觉得它很适合画平眉，因为它大小非常的刚好。也是因为我的头发颜色比较浅，所以会用浅一点的颜色。沾一沾，那修补一下，前面用浅一点的。眉尾的话就给它用深一点，制造一个渐层的感觉。好，这样子眉毛就差不多了。然后如果你跟我一样很在意眉
一模一样的话，一定要用染眉膏，或者是你染头发的时候直接跟你的发型师说你要用眉毛一起染。那我的话，我因为眉毛比较稀疏，所以我不会去染到我的眉毛，然后就一般就是每天卸用这个染眉膏，轻轻的带过，尽量我尽量是碰到毛不碰到皮肤哦。这种大家都有出的这种刷子，刷子这样子，一定要这样顺一下，这样眉毛才会自然。其实我都是每一个东西都是画一点点一点点的，不要浓。再来用眼妆，用蜜粉，稍微把你刚刚遮瑕过的地方加压一点粉。那我用的蜜粉，我今天用的蜜粉，这罐肌肤之钥的，不大罐，沾一点点，再给它先压过去，一点点。上遮瑕膏的地方，如果它先带过一点点，遮瑕膏的效果才不会垮掉。蜜粉它的用意是定妆，好。眼睛呢，我今天想要用这块来打底，它是咖啡色的眼影笔带过，所以我的底会用金色粉。用这种大支的，好，粉太多。轻轻均匀的推开，膏状的眼影笔会比较服帖一点点。那我的方式我是这样子，它其实还蛮浅色的哦，稍微的给它用均匀一点。这个颜色给它在眼尾的地方稍微加深，加一点渐层哦，沾一点粉甩一甩，好，然后用这样的方式滑过去，滑过去，一定最外面是最深的哦。好，由后往前数三分之一的地方就好了，大概轻轻的这样滑过去。做一点渐层，这个这一支，来呢，把它加强我的双眼皮，因为我眼睛比较肿，那就轻轻的挖进来。这支很适合用来做这个效果。稍微把锐利的细眉啊边边晕开哦，让它跟你原本的眼影融为一体的感觉。睫毛的话，我会先用烫睫毛器给它烫一烫，稍微给它一点热度之后再夹。把眼睫毛给画起来，画淡淡的就好，因为等一下还要贴妆。假睫毛。大概刷一下，
还有这只，它的头长这样，我觉得它很适合用在局部。比如说，有些人可能你的眼睛比较长，你的眉尾跟眉拢不好的话，你可以用这一只。像我的话，我现在是喜欢把它拿来加强我的下眼睛。贴假睫毛的时间呢？你的假睫毛拿在手上可以给它运动一下，你看我是已经有给它做运动，所以就直接夹了，就给它放在这上面，然后假睫毛敲开来给它涂抹匀，然后差不多变成半透。Thank you.
块绝对不能忽略。有些女生会直接吼忽略这一块，直接去打这一条直线，看起来会非常不自然。其实你就是应该是这一块要最深，然后慢慢的把上面的粉带下来，这一块最深，上面的粉带下来就好了。色，然后是它的色号叫 Sunbird， 唱歌的鸟，超级可爱的颜色，成熟又可爱，我真的不知道怎么形容这个颜色，超爱它。但是切记，腮红也是一个怕太红，所以一定要在手上把它用到深一点点颜色就好。然后，我最喜欢用平的腮红，所以我就轻轻的点。那如果你想要你的脸看起来比较小的话，切记你的腮红不要超过你刚刚打修容的地方哦。接下来是最后一个步骤啦，就是蜜粉定妆，这种圆圆的头的刷子，用这种我觉得蜜粉的刷子一定要买好一点，粉力好不好，呈现在你脸上效果好不好，其实跟它的毛的材质是很有关系的。
会装就录到这里咯，希望大家会喜欢，谢谢，拜拜，下次见。